好 ，Focus 转到俄国，时隔四年，平壤现在会不会朝中无人？因为金正恩再度出访了，这一次呢，他搭乘了专用列车从平壤出发，而周二这个列车已经进入俄罗斯远东地区，列车最快时速没有超过60公里。金正恩呢，原本被外界猜到可能在海参崴出席个东方经济论坛，然后跟俄罗斯总统普京会面，但是现在各界观察到他的列车一直往北开，盛传周三可能在阿穆尔州的东方太阳发射场和普京见面。这次有很多军事高层陪同金正恩出访，意味着很可能跟俄罗斯进行武器交易，或者是谈军事技术转让。而美国先发制人，严词警告不可以违反安理会的决议。一列黄色线条装点的绿皮列车缓缓从北韩边境驶向俄罗斯。俄国国家通讯社和韩国国防部都证实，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的装甲专车周二清晨已经进入俄罗斯远东境内，准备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会面。不过正当外界揣测金正恩将赴远东最大城海参崴，俄罗斯国营媒体则说他的专车往北，日本共同社则报道列车并未往海参崴方向，而是继续北上朝阿穆尔州开，可能13号在当地的东方太空发射场会普京。조선노동당총비서이시며조선민주주의민공화국국무위원장이신경애하는김정은동지께서러시아연방을방문하시기위하여평양을출발하셨습니다。根据北韩官方公布的照片，金正恩启程前军方献上一对军礼，现场还有穿着西装和韩服的人挥着鲜花旗帜相送。这场双方保密到家的出访，外界倒是从随行人员看出些端倪。除了外交部长崔善基外，朝鲜人民军一号和二号人物、劳动党中央军事委员会副委员长李秉哲和党中央军事指导部部长朴正天都在列。北韩军方最高层实权人物全权出动，党中央军需工业部部长赵春龙同样随行，代表朝俄两国很可能签下弹药采购协议。Ammunition, shells, artillery, small arms, and probably manpower as well, soldiers. North Korea needs from Russia money, food, and most likely high-tech military.鲜少外访的金正恩，2011年底上台至今，只出访过7次，其中4次是访主要的政治盟友中国。疫情前最后一次访问，就是同样经陆路前往海参崴会普京。这回根据克里姆林宫发言人，将会是场全面性的访问。Like with any neighbor, we consider ourselves obligated to establish good, mutually beneficial relations.We will continue to strengthen our friendship. 俄罗斯国营电视台则说，普京和金正恩会面让西方紧张，笑说金正恩还没采取任何行动，西方已经在发抖。而西方的评论自然完全相反。Certainly, it means that Putin is in a somewhat of a desperate situation, trying to acquire munitions that are severely depleted during this war effort.A lot of this would be have been coordinated ahead of time, so he had some promises in that regard. 到底是西方发抖还是普京绝望，两造各有说法。不过可以确定的是，同样遭孤立的北韩和俄罗斯在需求上完美互补。North Korea makes good what I call heavy industrial weapons. Artillery and the ammunition is very good. It's very similar to Russian designs. In fact, it uses the same calibers as the Russians. 换句话说，北韩某些弹药俄罗斯武器可以立即使用。美国政府认为去年底平壤已经提供步兵火箭和飞弹给俄罗斯佣兵瓦格纳在乌克兰使用。至于北韩除了急需的粮食和能源，美国官员认为可能可以交换到卫星科技或核动力潜舰技术。I will remind both countries that any transfer of arms from North Korea to Russia would be in violation of multipleUnited Nations Security Council resolutions. 人抵达海参崴的普京周二在东方经济论坛发表演说，再次批欧美因乌克兰强化对俄制裁，破坏欧美自己建立的世界金融、贸易和经济体系。论坛预定周三结束。俄罗斯当局透露，普京将在论坛后会金正恩，之后金正恩将前往阿穆尔河畔共青城参观苏凯战斗机制造工厂。TVBS新闻综合报道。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